大家好，我是雪梨，今天来看枕上书番外三生三世东凤续写5。我们明日还需要再去天宫一趟找墨渊。女娲说好。众人答。次日天宫拜见神尊、仙尊、灵帝、女娲娘娘、妖尊。天宫在朝会中看到5人来，忙跪拜道。凤九开门见山问道：墨渊呢？回神尊，墨渊上神回昆仑虚了。夜华回道：姑父，都是自家人，不必如此客气，叫我凤九便好。既墨渊上神不在天宫，那我们就先走一步了。神尊，麻烦等下，最近天族遇了些事，可否让5位留下帮帮天族？夜华问。凤九：哦，什么事？我们留一会儿，等他说完。说完走上座位，其余4人也一一落座。说吧，什么事？夜华说，近日魔族来下了战书，说我们谋害了他们公主姬恒，15日若水河畔大战。对了，神尊，姬恒受罚后被我们关了起来，还活着。呵呵，魔族上晚的地盘，他不在，我们也不能任由他们那群不知天高地厚的无名小族们折腾。姑父，这事你不用管了，我们来解决。一个小小的魔族还奈不了我何。若有人想来观战，15日若水河畔见，不必带兵。谨言，把姬恒给我带回来，我亲自处置。对了，魔族新任魔君是谁？聂初莹，他把旭阳杀了之后自己上了位。好，我们走了。凤九起身走了，其他人跟在后面。东华帝君一直看着他，心中十分伤心，想：小白，你还在怪我吗？昆仑虚路上，女娲小声和凤九说：青姨，这场仗是你预感到的那场吗？应该不是，15日上晚应该醒不了，至少3个月后，我觉得还会有一场比这大得多的大战。那就好。娘亲，昆仑虚好漂亮啊！凤九还在失神的时候，已经到了昆仑虚。那滚滚再等几个月，来这学习好不好？好，滚滚喜欢这儿。滚滚开心地说。凤九已经做好所有准备，若是3个月后真有一场大战，也能让自己没有后顾之忧。想到这儿，凤九不禁想到了东华。昆仑虚，墨渊出来相迎。神尊，您怎会来这儿？此次我们来是为了上晚，他要醒了，大概还有3个月。真的吗？婉婉要醒了？墨渊惊喜地说道。又转头对滚滚说：滚滚，你先去外面和弟子们玩。是。上晚这次醒，你可不要再负了他。最近四海八荒有没有什么妖物？没有啊，怎么了吗？墨渊疑惑地问道。没事儿。凤九隐隐觉得会有什么东西要出来了。凤羽神宫，凤九坐在最高位上，看着下面跪着的姬恒，说：姬恒，你命还挺大啊。白凤九，你还真是个贱人，你还能把我如何？我诅咒你今生不得好死！女娲怒了说：你一个小小的魔族公主算什么东西？说完唤出一把剑，朝着姬恒刺了过去。在座的所有人一人给了姬恒一刀，连凤羽神宫的侍女和侍卫们也是。然后凤九把姬恒的尸体扔上了雪崖，喂了冰壶。15日很快就到了。15日若水河畔，夜华还是怕凤九一行人打不过聂初莹他们，还带了100万天兵天将来。夜华担心也是正常的，毕竟魔族当了200万的兵啊。但是凤九他们也是一行尊神，而凤九还是天上地下唯一一个飞升缥缈境界的尊神啊。东华在茶会上听到这次凤九要来打魔族，便跟着夜华来了，想多看看小白。夜华还在担心的时候，凤九他们带着749个将领来了。凤九的将领们不是上神，就是修为还不太高的尊神，实实在在是一支强大的队伍啊。凤九慢悠悠地走到聂初莹身边说：小聂魔君，上晚不在，我是不是给你点脸了，让你不知道怎么嘚瑟好了？虽然小婉不在，但是我凤羽青姨和洛儿还有他们在，若不是看在这是小婉的族人，我早就把你灭了。一个小小的魔族离了上婉什么都不是。凤羽青姨，你谁呀你？你算什么东西？还敢骂我？我让你灰飞烟灭！说着就要动手，凤九水袖一挥，聂初莹马上吐了一口血，倒在地上。怎么还不快点开打吗？凤九说，又转头对将领们说：都回去吧，他们才200万人，还不够我们5个人磨刀的呢，是不是？就是，我还以为多少人呢。伏羲也说：算了，我们平衡些，
一人40万怎么样？聂初莹留给我。好，都可以。女娲娘娘笑着说。凤九先来，她唤出凤灵扇，一扇子扇过去就倒了20万人。聂初莹慌了，大喊：你到底是谁？他啊，是你们始祖最好的朋友，神尊凤羽清仪。伏羲夜笑着说：聂初莹啊，你惹到了我师父，刚还骂了他，等会儿我秒落一定饶不了你。只看凤九好像人群中玩似的，就用凤灵扇又杀了20万人。出来时一身白衣，没有丝毫的血迹，天族的人都傻眼了。20万人，凤九才花了5分钟。该你了，夜。伏羲夜飞身上前，唤出了上古兵器之幻影剑，然后也以很快的速度杀了20万魔军。夜，你没有我姐快，手生了吧？凤羽恒说道。好的，你没杀过了，手生手生。接下来凤羽恒、女娲娘娘、淼落都换出了自己的武器，玄灵剑、噬明珠、实战红绫。这5人打打闹闹的就杀完了200万魔军，居然才花了1个时辰。天族的人下巴都快惊掉了，自己是来干什么的？好迷茫啊！凤九说：景嫣，把聂初莹关进水牢，等小婉回来处理。走到夜华身边说：姑父，走吧，人也打完了，该回去了。然后人家5个人就回凤羽神宫聊天去了。小婉应该快回来了吧？我们1周后去趟张尾山吧。好。1周后，众人来到张尾山，看到满天乌云密布，雷声震耳欲聋。守在一旁的凤行说：拜见神尊、女娲娘娘、仙尊、灵帝。凤九问道：小婉怎么样了？可有异动？回神尊，祖宗他没事儿，倒是这天，他今天就回来了。这是涅槃之火，凤凰涅槃重生，倒是件大事。以上晚的修为，应该可以撑过这涅槃之火。若是有事，我们再去帮忙。突然，一道闪电拆着火球滚滚而来，劈在冰棺上。只见一只火红的凤凰冒着熊熊大火，直直地向天上飞去。此时，东华和墨渊、折颜还有天族一众人也赶来了。上婉换成人形，一下扑到凤九和女娲怀里，说：青姨、女娲，我可想死你们俩了。好了好了，回来就好，我们还有事儿。既然回来了，我们就走了。墨渊，他交给你了。转头拉着折颜、女娲还有伏羲夜和凤羽恒就走了。哎，干嘛去了？青姨、女娲，墨渊，你要加油啊！折颜喊道。小白，我想和你谈谈。东华拉住凤九，我们没什么好谈的。东华帝君，请你自重，麻烦放开我。小白，你和我来。说着就把凤九扯走了。哎，就剩我们几个没人要的老人家喽。伏羲夜感叹道。别，我可不老，再者我还我们家真真呢。折颜反驳道：哥，你可别，我还挺年轻的，要说你老，我信。女娲狠狠地打击了伏羲夜。这时凤羽恒跑来插刀了：夜啊，我比你小，这里最老的是您老人家，所以攻击自己别带上我们几个。你们几个想怎样啊？真的是要打一架吗？说完，几个人打打闹闹地走远了。他们殊不知，过2日会有一场前所未有的大战。其实生活真的很美好，有时候也会带来一些惊喜，所以心情不好的话，希望大家也不要伤害自己。想想未来，说不定你会是很耀眼的一颗星呢。万万，不要生气了，我墨渊自始至终爱的都只有你一个。如果你答应我，我定此生不负你。婉婉，嫁给我吧。真的？上婉听到这话后哽咽着问道。真的，我墨渊只爱你一个，永不变心，若有违反，定天打雷劈，不得好死。墨渊立誓道。闭嘴，你要是不得好死了，我怎么办？当年是我让你伤我的，你别这样，这不怪你。上婉埋怨说。婉婉，你答应我了？对了，我亲姐呢？上婉反应过来问道。东华此行不是来看他的吗？怎么没了？他去追媳妇儿了。媳妇儿？亲姐嫁人了？嫁谁了？上婉惊讶道。白芷的孙女儿，你闺蜜凤羽青仪。青仪？这一集就在这里结束了，还想看的赶紧点赞与评论下，订阅大雪梨，打开小铃铛，天天有堂课。我是雪梨，拜拜。